那我们今天哈、啊、要来做一个手动的豆芽菜种植架啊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哈、啊，我这个啊种植的一个容器哈、啊，是用2000cc 的这个宝特瓶啊。好，那这个2000cc 的宝特瓶，沙士的或是可乐都有哈、啊。那尽量选这个瓶身的，没有腰身的啊，比较平整的会比较好。啊，那我们把上半部哈、啊，又就把它切掉了嘛哈、啊，然后这边你用电熨斗哈、啊，稍微烫一下哈、啊，它会比较强固一点啊啊，然后在它的背后啊这边哈、啊，然后在这个背后这边啊，你要挖一个洞哈、啊，那可以挂在我们这个啊这个杆子上啊啊，那这个杆子呢是用4分管，我们锁一个螺丝在上面啊，到时候我们这个。就可以把这个挂上去了，啊，那目前我是用这个4分管哈、啊、做了一个简单的哈、啊、这个架子了哈、啊，啊，这个架子是用这个22mm 的立体四通做的哈、啊，啊，这立体四通，啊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就三个立体四通，啊，那这边。因为立体四通，那后面有多凸出来哈，可以防止它往后倾倒嘛哈，啊，所以我们就采用立体四通，采用三个，啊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它挂上去，啊，啊，那你在它的底下哈，你可以摆一个这个不锈钢锅，啊。啊，那就可以盛水啊。啊，当那你必须准备一些绿豆哈。啊，绿豆的话，我们就是分别哈，把这个容器把它装一些绿豆啊。啊，那这边也是装一些绿豆。那这个绿豆最好是要先泡水泡一个晚上哈，这个发芽率会比较好一点哈。好，那这样就挂上去了。那到时候你就准备一个小瓶的啊，这种宝特瓶啊，那上面弄个浇花的这个头啊，那我们来给各位看一下。它就会从上面滴到下面，然后这边就被收集起来，啊，那你一天哈、啊、可以弄个3-4次都 OK 的哈，啊，最好是多弄几次啊，啊，然后呢，因为这个绿豆芽哈、啊、在发芽的时候最怕的就是光啊，因为有光的话就会变绿的哈、啊，所以说。你可以准备一块这个黑布啊，黑布啊，就把它罩起来啊，这样就比较大块一点的啊，这个随便把它罩一下就好了啊。那当你要浇水的时候，就稍微跟它翻开一下啊，稍微翻开一下啊，再浇一浇啊。然后再盖起来，啊，啊，那这个布的话，尽量不要用太密的，太密的就不透气啊，里面会闷啊，啊，不过现在是冬天啊，是比较无所谓哈、啊，夏天的就很闷啊。那如果夏天很闷的话，你就让它放在比较通风的地方啊。啊，如果你在浴室哈、啊，就无所谓，浴室根本就不用照，你把门关起来就很黑了哈。啊啊，当然，你如果觉得这个2罐不够啊，你可以种4罐啊。4罐我觉得高度是还好啊，不会太高了，因为我们是放在桌上的关系嘛。啊，你如果摆在地上的话，4罐应该是 OK 的。好，那以上呢为你介绍手动豆芽架的一个制作啊，希望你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那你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记得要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别忘了帮我按个赞。谢谢各位，拜拜。